天我刚录完这个妆容，是一个派对妆，你们应该已经看到那个视频了。今天指甲超级好看，亮晶晶的。今天其实录这个视频是想见证一下我们家小布丁和小奶盖今天要见面了。奶酪今天去带小布丁修了一下毛，他的毛又变得超级的长。今天他们就要见面，第一次见面哟。我不知道猫和狗见面会不会打架，你们家里有养猫和狗的吗？我觉得还蛮担心的，又担心猫欺负狗，又担心狗欺负猫的。是不是哥哥要来了，给大家看看嘛，看一看你胖胖的脑袋，他真的是好胖呀。哇哦，小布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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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那边是谁呀？哎呀，激动的，小布丁激动的，哎呀，小布丁，小布丁，不玩了，不玩了，完全不带理的，怎么办？让他们俩放下，看看能不能在一起。要躲了，两个人，猫猫要害怕了，猫猫要害怕了，哎呀，猫猫害怕了。他们俩第一次见面就是这样啊，小布丁也跑了，看一看他们两个，哈哈，刚修完毛的样子。哎呦，好漂亮呀，小布丁。他带了两个小啾啾。小布丁，你怎么这么漂亮？好香哟，刚洗完澡，好香。呦，小布丁，小布丁不能欺负奶干妹妹，听到没有？听到没有啊？你看妹妹吓的，把妹妹吓的都吓到那里了。再跟妹妹姐见面。没事没事，他们俩闻一闻。你们两个是好朋友，以后要。嗯，闻一闻，闻一闻。哎呦，小布丁吓的，在踢腿呢。哎呦，两个人终于闻一闻了。哎呦，抖的呀，小布丁。小布丁要逃跑了，要逃跑踢我呢。两个人在僵持着，僵持着。小奶盖好好奇啊，不怕不怕，奶盖不怕，不怕。两个，哎呦，害怕了，跟小布丁，小布丁逃跑了，要逃跑。不行呀，小布丁，小布丁，你三岁还怕人家妹妹？我们一家四口终于见面了，希望他们俩之后能好好的相处，可以多拍一点他们俩在一起的画面。但现在还是在拒绝对方，猫猫刚才都炸毛了。希望他们俩以后可以和睦相处。不行。不乐意，以前是觉得猫猫是比较不乖，然后比较活泼，容易什么挖伤人咬人的，但我自从就养了小奶盖以后，觉得小奶盖真的超级超级乖。闻一闻，慢慢两个人都会熟悉一点的。你看小奶盖的肚子，哦，好舒服，大胖肚子。小奶盖，比一下他们俩谁大，你这样子，小奶盖大一点，差不多脑袋一样大。不可以欺负小奶盖。就这样了，今天我们准备去吃饭了，还没有吃饭，太晚了。你看激动的小布丁，真的超级激动的，就很倔很倔强的一只小狗。没关系没关系，妈妈还是最喜欢小布丁的，好吗？你看人家小奶盖多乖啊，妹妹，人家妹妹年纪很小的，你都三岁了，你要让让人家的。小布丁，小奶盖，哎呦，好乖好乖，盯着小布丁看的，准备攻击的小奶盖。哟，这个被驮的，哟。又见面了、看我们的晚饭是用的海底捞的料做的，好香呀！现在已经11点多了，谁乱尿尿啦？谁乱尿尿啦？又做坏事了！你看眼睛瞪得大的。小布丁正在睡在尤西的肚子上呢。嘿，我准备睡觉了，我戴了军旗眼罩，好累啊！现在都已经1点多了。你看小布丁可乖了，他每天晚上就要睡在这里。噔噔噔噔，小布丁的新朋友。小奶盖睡在窗台上，睡在他的小毯子上，是不是小奶盖？哟，你好可爱呀，小奶盖。我们就准备睡觉了，看到小啾啾，晚安啦。
它是偏复古风的橘色，而且我觉得黑头发真的很适合这种偏复古的妆，它又比较清淡吧，又有气质的那种。然后我配了一个金色的耳钉，就今年一直很流行嘛，欧美风的那种耳钉。这件衣服我超级喜欢的，是一个日系品牌的 Sly 他们家的，背后还是这样织裙子的。嗨，他头发长长了，该剪头发了。很长，我化完妆比他白好多。我们住的酒店是国家会议中心，去年好像也是这个，还蛮大的哦。感觉就是有一种放松的感觉。昨天晚上就吃完饭了，还可以看个电影，我们俩看了个叫什么《星球大战》，之前没有看的电影，《骷髅岛》，对吗？骷髅岛跟星球大战有啥关系？不是，那不是金刚，是金刚骷髅岛，还蛮好看的。之前电影院没看，然后就睡觉了，然后我们准备去吃饭。现在已经在吃饭了，然后是来见我一个老乡，是个大美女，给你们看，嗨，是不是很像杨幂，超级漂亮的，好害羞。我们新疆都是出美女看，特别的漂亮。欢迎去新疆玩。对，欢迎来我们新疆玩。哇，你好白哦，光光的原因。六西比那个视频上要好看太多了，我都已经六年没有见她了，新秒太美了。而且比视频上要瘦很多，视频上就会显胖，他本人很瘦。明明他更美，不要商业互亏。那我们就准备吃饭啦。看，我又拿一个监控在看小奶盖，他在这里呀，在这里在睡觉呢。我们马上就要回上海了，回家就可以看到他了。这里他吃饭，他好像都没有吃什么，我们给他放了三碗饭还有水，他都没有吃。送达本次航班的目的地。我肚子好饿呀。我前面昨天晚上5点钟睡的时候是胃疼，然后还有全身过敏，然后看我的眼睛，昨天小小的哭了一鼻子。我其实挺爱哭的，我从小到大，小的时候印象很深的是，我们家隔壁的人就每天都会听到我哭，只要有一天我没哭，隔壁的人都会问我妈，我是不是不在家。他这个人刚才把我在机场买的那个小蛋糕给放在车后备箱了不止一次，想在车上想吃的时候然后就没有。哦，快饿死了。哎呦，你小心点开车。这是一个错误的示范，在对方开车的时候不要打扰对方，谢谢。小奶盖，这个野屎多的呀。爸爸妈妈回来了，可以进卧室睡觉觉咯。今天是2018年的最后一天了，不知道你们都在哪里跨年。我和奶酪今天准备去迪士尼。其实我们2年前有去过，我那时候还录了一个迪士尼的 vlog， 但是估计你们都很多人没有看过。看今天他在开车，他穿的是厚厚的羽绒服，我穿了个像狗熊一样的大棉袄，不过还蛮暖和的，其实昨天刚买的。哇，今天是一天还蛮亮的这个光。我是有蝴蝶结的，我应该是男娃娃。我们已经在犹豫要不要回家了，真的，等一会给你们看一眼。
我们面前有多少人，爆炸多。感觉大家都现在非常后悔来，但是付了钱又不能想着太早回去想把烟花看了，我们现在也是这个想法。但是十点钟就闭园了，这样子的话就算跨年十二点在这里也是不可能的，有可能在车上度过，也有可能刚到家里。所以我觉得还是别看了，直接回家算了，早点回去。哦，好冷好冷，我们再走一走吧。全是人，我们准备去逛一下购物长廊。又是已经逛了一天了，我们今天一天就玩了一个项目。还是跟那个小粉丝我们一起排队玩的，排了两个多小时，哇，变蓝光了，哇，这个颜色外星人吗？不是，我们在蹦迪吗？哦，下雪，看得到吗？看不到，这个光看到，刚才下雪了。傻子吗？他是。下雪啦！你要干嘛？呆死吧！静静的美男子。哇！我们回到车上，实在是冻得受不了了。但是我们犹豫了半天要不要看烟花，最后觉得还有一个半小时，太冷了，所以我们就去门口的礼物店给大家买了些礼物。钥匙圈，然后它也可以挂包上的，而且我很喜欢这里的链条。当当当，就这些，有五个，然后还有一个手机壳和两个小的勋章的卡片，帮你们集齐了八个礼物。八点半就会有烟火了，希望在我们车里面透过这个车窗能看到那个烟花。马上就要到新的一年了，2019年，我希望我们都还是能开开心心的，然后我能更加努力出更多更好的视频。你有什么想法呀？你说2019年吗？对呀，2019年我第一个是想，要不要给小奶盖找一个老公？因为听说猫猫发情还是蛮恐怖的，我在想要不要给他找一个老公，让他们生一次小宝宝。第二个愿望是会100道菜把游戏喂得胖胖的。现在已经喂胖胖了。第三个愿望，希望明年再也不要被游戏吐槽拍照片，然后拍视频不行了，明年能一下子变得特别特别厉害。我希望明年我能稍微轻松一点，今年实在是太累了，觉得把自己给折磨的有一点，哎呀，到现在就是觉得很累。这样，对了，我要说，明年和往后再也不可能在跨年这一天来迪士尼了，实在是太冷了，而且人巨多，根本就排不到队伍的。像我们今天就跟刚才那个粉丝一起见面玩了那个一个叫什么呀，反正是一个室内的比较幼稚的一个玩了一场游乐项目。对啊，就是排了120分钟，我想说120小时，而且任何那种好玩的都很久。像他之后去玩飞越地平线要排240分钟，4个小时，我的妈呀。而且我们俩去餐厅吃饭都没有位置，而且很挤，哦，晕晕乎乎的，就觉得很痛苦吧，就很疲惫。但是体会了这个仪式感，就感受到了很热闹。直到现在我还是舍不得就回家了，所以在车里开着空调，然后等着看一会儿能不能在停车库这个位置找了个最好的位置，能看到那个迪士尼的那个城堡，能不能一会儿看到点烟火。那么我们就一起看烟火吧。不打开不好看。哇哇哇哇哇哇哇，烟火就应该这个样子啊，前面的都是什么鬼。觉得喜欢今天视频，记得点一下赞，记得订阅又新的频道，我们就下期再见吧！喵喵喵喵喵，订阅哟！可呆了，他觉得。哎呦，流口水了！满手都是他口水，呀呀嘿嘿嘿。